Hello， 朋友们，我是小泉。昨天晚上我家这下了好大的雨啊，我明显的感觉到山上的菌子在向我招手了。咱看看今天能整多少。我来的时候跟在一伙人后边，他们那一车差不多5、6个人吧，就停在那个位置，然后我就悄悄的尾随，整不过就加入。然后他们车停那儿了，他们往那个方向走了，我现在往这个方向走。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哇，看这茬榛蘑的品质怎么样，朋友们？这个应该是2茬刚出啊。哎呦，这么好吗？肉乎乎的，哎呦，干干净净的。哇，今天要都能整到这样的榛蘑，那就爽死了，真好啊，舒服。哎呀，这小榛蘑，这不全是我的梦中情蘑吗？朋友们呐，啊，太好了。我刚才搁远处看到那一伙人，他们应该是专门打后头的，他们手里都有那个伸缩杆。不过我今天看着后头也能整，咱们虽然说没有伸缩杆，我带了一把鱼竿，那玩意儿也挺高，只要不太高我也能整下来。然后我现在成功预判了他们的路线，他们一会儿就要往我这个方向走，我先把这个区域先给溜了。他们万万都没想到这树林里还藏了个老六。哇，看这对榛蘑怎么样，朋友们？哎呦我！太好了，这榛蘑啊，这么粗！哎呦我去了！发现了一个平菇，这个应该是平菇。对，这么小呢，这玩意儿应该是一长一大堆的呀。哎呦我去，朋友们！哎呦，我上这么多长时间山，终于发现一个像样的猴头了。看，虽然说不大，但是伸手就能够着，有点发黄的这个颜色。哎呀，太舒服了！弄下来，哎呀，这大猴头，这就不错了。我貌似要捅猴头窝了，这块有2个，太小了，先放着。那边我还发现一个，朋友们看着了吗？在那树那块趴着呢。看看这回我带的鱼竿好不好用？不行啊，鱼竿拿短了，拿3.6米的了，还是差一截啊。拿个5米多的鱼竿就捅着它了。这个长得有点高，放过它吧。哎呀，我去，朋友们，柳暗花明又一村吧，这不是？哎呦，看这个大猴头！哎呦，我的天哪！今天我多少有点紧张了啊，朋友们。哎呦，看这个大猴头，这边还有好几个小的呢，太好了！这运气来了，挡都挡不住啊！哎呦我去！我这会儿都不知道说啥了，又碰着一颗，这个也不高，稍微伸手就能够着。啊，看这颗怎么样？这个好，嘎嘎哇塞！这是咋的了？我今天是来采榛蘑的呀，怎么净给我来猴头啊？哎，又一颗，我不采，一会儿也让后边人采了，最后我就得采了。又发现2个猴头，这儿一个，那儿一个。哎呦，今天行啊，今天呀，今天小泉可支棱了，今天。哎呀，这还有一个，唾手可得，顺手牵羊，釜底抽薪，欣欣向荣，容光焕发。发，这回是真发了！哎呦，我这猴头。先补充点体力啊！今天还是干嚼面包。看来我这招果然奏效，跟着大部队前面走，把他们的路线走了。他们果然是知道片啊！我今天也不贪，目标就是把这一桶整满就完事儿。朋友们，看我发现了这一吨的蘑菇，但它不是榛蘑，榛蘑不长这样。给你们拿一根榛蘑跟它比一下就知道了，长得挺像，但榛蘑是这样的，这种好像是不能吃，反正我是没吃过。这个才是榛蘑，不能光采猴头啊，看着榛蘑也得采。今天碰着个蘑菇也好，一吨的一吨的，哎呦我天！哎呦，看这蘑菇，这就是昨天下雨下的，根有点湿了，
要不然这蘑菇啊得老好了。这个山里猴头就是多呀，看，而且我今天点儿还好呢，发现的全是在地上这种的，树上还很少的，树上我还不好够的。这种猴头，朋友们看这种猴头菇，这是刚刚要形成菌丝儿啊，还不是那种猴头菇的形状呢，这种的就留了吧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我今天是什么运气啊？看，这两个大猴头菇。哎呦我天哪！跟这俩猴头菇合影，这么多天上山以来，今天发现的猴头菇是最多的。先采这个，哎呦，快看手掌大了，看。又一个，这个也不小。舒服，这儿，那儿，哎呦我天哪！这个蘑菇叫啥我不知道，但是我知道它能吃。这个蘑菇，一堆一堆的，这个也好。满桶了，今天虽然说不是采的最多的一天，但是今天采的是最过瘾的。我的总结就是，虽然说昨晚下过雨了，但是二茬真蘑没出多少，但是猴头不少，可以搞一搞。点儿太背了，朋友们，我发现我上道找不见车了，一上道我记得我停风车附近了，两边全是风车，找不见了。这点背的是现在下雨了，哎呦我天，这运气啊！